应该要加蛋才对。你要加菜跟蛋。
喜欢，好笑，会上新闻。而且我跟你讲，他们两个翻他那个高度离地至少最多不会超过20公分。真的？我真的抬不起来。我真的抬不起来。喝醉是会压下去。就像你头那个空气的沙袋，是完全没有影响。对。因为那时候我已经吃完，我已经笑了。是啊，你去这种弯，我想看他还在默默在那边。然后你觉得那时候是我们3个被弄，然后第一次知道他们觉得他们很厉害，你屁啦！真的，然后跟旁边传，真的，还去看那景点，每个人都吸引人，我就是想，好可怜。
道是本